兄弟们，这个会不会是别人养的？越钓越心慌。Hello， 我们今天过来山这边走，但是看到这里，这应该是水库的。这个应该是库尾啊，我们去看看。这里有钓鱼人的痕迹。 看那里有2个漂哎，那里还有几个漂在那里。我们开一点饵啊，像这些地方鱼情不明，拉饵先行啊。还有咱们的灵机，不知道小鱼会不会多啊？如果小鱼的确很多，等一下再改。拉丝粉，这水库没问题啊，多一点拉丝粉，这样子。 这样子，静置一下，扎好底了啊，撒几颗。今天就好像夏天一样啊，穿短袖都觉得热了，所以这就是广东的天气。今天3.9米的箭，8 H 这款，这里看障碍物蛮多的，所以线用大一点，3号的主线，这04的太空线呢。 05的星光，我感觉今天有事情发生。你看那些浮漂这么多挂在那里，这里水不深，应该是1.67米、1.7米吧。浮漂我调高了一点，调了个5、6目，试试看。呀，感觉到有呼吸了，第一杆就有呼吸。不是吧？抄网拿给我。 看着有点恐怖的样子，这个究竟是不是鱼啊？变种罗非，行，下个浮，我操！行，继续啊，会是暴躁吗？这个鱼群？要装个挡针才行，接口下不到底吧？这么恐怖啊！这个是什么？短线呢？我操，全是这些吧？ 还不小啊！全是接扣啊！这个，全部係咁大啲啊！ 这个真能有小半斤呢！双尾，牛皮！你看这种。 这个盾就很漂亮啊！哎呀，这个也有啊！来，你看为什么会断线啊？你看这么大的嘴巴，一吸这个钩子就进去了，完了这个线在里面。 被这个牙齿一磨，肯定会断。你看这个牙，比那个鲶鱼的牙齿还得厉害。看这么大，一身都是肉啊！你看看，还有这种啊！
你看啊，你看看这个，你看狗是没有进去，看看啊，谁要不要把手伸进去？哇操，这个再放回去，等你们来钓它吧。原来是有这些。哎呀！啊！喂！我操！多说一下，多说一下。鸟，这种罗非。哦。你冇睇，你一定要睇住佢條棍。哇！这种罗非，这条不大，2斤可能都不到，但这种皮毛，这个香。哎呀！哇！兄弟们，这个会不会是别人养的？越钓越心慌，不然的话不可能草也有，鲳也有，是吧？算，不干了。哎，我就不信，真的是野钓会有这么好的资源。行，收了。哇，这么多，这也就是1个小时。